抗议中共清零政策的白纸运动仍在中国各地持续燃烧，为声援中国人民，国际骇客组织匿名者宣布展开白纸行动，二号起攻击多个中共政府网站，骇入监视器，并公布上海国安局长黄宝坤的身份证与上海市警察名单。 This message is from Anonymous. As you know, your terrorist government has started spreading the virus for population control and mass murder. And we know what your situation is. We are fighting your terrorist state in our own way.截至目前，被瘫痪的黑龙江肇东市纪检监察网仍无法访问。匿名者组织也提出五点诉求，包括要中共停止强制核酸检测和强制隔离，取消疫情政策，要求中国言论自由，不删帖、不封号，拆除网络防火墙，让人们看到真实发生在世界和中国的事情，以及放开护照办理、开放国门、出境不可劝返等。匿名者表达他们与中国公民站在一起，反对压迫的中共政权，并喊话中共不能阻止他们，在对想要民主和自由的公民滥用权力之前，应该要预料到。新唐亚太电视陈辉模唐杰安整理报道。